宝1岁开始学说话，可是你却说来说去就那几句吗？想让宝宝学说话，我第一个推有声认知书，最好是和宝宝生活相关的内容，玩具、食物、动物到生活用品，宝宝也更容易产生连结。有互动声音真的差很多。这本里面居然有超多音效按键，不只能听中文，还可以切换成英文哦。最厉害的是还有物品的情境音效。在大量的听读之下，宝宝学说话速度也会变得更快哦。大一点的小朋友可以找找对应图案和按键做配对哦。这本从0岁看到6岁都很 OK。最后，色彩鲜明，画面大又简单，更能吸引宝宝注意学习。刚好这套是新品，给大家最优惠的价格带回家。想知道幼儿成长必备的有声认知书吗？底下留言我传清单给你。对了，现在加购台湾挂布整单免运哦，又买又快。